什么套圈圈，什么准备好抱抱的姿势。你昨天讲一个，我觉得很好笑。你昨天讲说什么？宝宝很无趣，因为他都很快就打呼了，还是什么？对啊。那妈妈哪里有趣？因为这可以聊天。那爸比呢？爸爸就是，他就设好闹钟，然后就睡觉，然后呢，然后睡睡他就打呼了，然后呢我就只能跑到旁边，因为呢，然后我还要这样子睡觉，隔离那个打呼声。你很夸张哎！你睡觉也会打呼，你知道吗？小声而已。对，小声。赶快睡觉。你今天还跟我讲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我忘记了。赶快睡。然后爸爸的打呼声是这样，还是为什么你可以学这么像？为什么你可以学这么像？有这么夸张吗？真的。你研究过？我还看着爸爸听眼的翻过去，然后我就盯着他，他就翻过来，翻过去，翻过来，然后呢，然后他停住我才睡着。好了，赶快睡觉。翻了好几圈。好了，晚安。我都看他快掉下去了。好，晚安。晚安。你今天还跟我说，我说这么大还抱抱，然后他就说，我才9岁，为什么不能抱抱？然后他说你要抱到几岁？你要抱到几岁？20岁。太大了吧，这么老。我哪里老啦？赶快睡觉。说我哪里老？没有老，赶快睡觉。